西湖景色没得说，各个时期的名人扎堆往这儿蹭，就说明了一切。今天来这儿玩的人也是真多，普通周末就这么多人，应该是没什么真正的淡季。湖边的双向单车道不许停车，行驶很顺畅，自行车随便走，还有这种后座上有儿童座椅的共享单车，真想试试。但是带着俩娃，还是算了。我觉着这些自行车跟西湖的景色特别配，很是悠闲惬意。我们从断桥残雪开始，拖家带口走过白堤就有点累了，想直接去趟雷峰塔，看看西湖全景就结束。正好看到有景区公交，直接一站到雷峰塔。一问才知道，景区公交有不同线路，有的每个景点都能到，一站一站停，我们的这个则直达雷峰塔。不得不说，西湖的管理真不错，游客的各种需求都能提前想到，还都有解决方案，舒服。雷峰塔，说实话没什么期待，因为是新修的，正版早就塌了。我们一向对完全仿造的景区没什么感觉，但是到了西湖，上到制高点，看下全貌还是有必要的。到了雷峰塔，我们发现还是有惊喜的。没想到雷峰塔还保留着遗迹，新塔是在正版上头建的。一进塔，首先看到的就是充满沧桑感的遗迹，这种旧与新的冲突还是很有文化和历史感觉的，也让孩子有个直观的印象，千年时光意味着什么。这时在灯塔，心情有些不同于之前的无所期待，对其他的设计也有些兴致勃勃了。老爷给海星讲了一遍白娘子和许仙的故事，最后感慨道：导游真不容易呀，渴死我了。看到路边指示牌说有舍利，我们兴冲冲的就奔向慧文轩。当年在雷峰塔遗址挖出的舍利是释迦佛罗基发舍利，就在这个阿育王塔里面。虽没真的看到舍利子，但能这么近距离的感受舍利子曾经的存在，也足够我这个武侠迷开心了。海星最喜欢这个经卷，我告诉他，唐僧和孙悟空去西天就是为了求这个东西，他兴奋得不得了。哈哈哈，果然还得是有文化才能感受的乐趣，否则塔和湖都长得差不多，有什么看头？西湖还得靠千年以来无数大小网红写诗、作赋、编故事，才得以如此让人向往吧。离开雷峰塔景区，出门右转是一家名字好听的饭店——藕香居，广告就立在出口大门边。我们一家老小实在不想走了，看大家评分还行，就想将就一下得了。从来不对景区饭店抱有任何幻想，在这儿我们又遇到惊喜了。西湖醋鱼、东坡肉、龙井虾仁，样样都不错。上一壶龙井茶，再配上如此精致有意境的氛围，心情超好。后来回想，西湖醋鱼不咋好吃，估计是看大家的评论，对它的期待已经降到了最低，吃的时候反而没那么差了。欢迎订阅爸妈找北频道，记得要点亮小铃铛。